我们心思意念是纯正的时候，主啊，我们就是完全坦然无惧的安稳、安息、安享你自己在我们生命中给我们一切的美好。同时，你是治理权力的大君王，你也将治理的智慧、治理的权柄、治理的荣耀、治理的能力都赏赐给凡是甘心乐意侍奉神的人。若是我们不甘心乐意，若是我们沽名钓誉，若是我们好说谗言，若是我们妄自尊大，若是我们记数我们所做的好事都是我自己的能力，那么这些就会窃夺神的荣耀，这些就会在天上没有积存基业，因为地上我们已经得到了我们要得的，但是在天上却一无存留，因为我们用血气，我们用人的言语，我们用人的怒气，我们用人的方法，以至于所有所行所为在地上也许得到一些人的安慰或是尊重，但是在天上却一无存留，因为我们是用凡火，用我们人间的热心或人间的理学来做这世上的事情。世人都是如此，所以世人也有丰功伟业，世人也有修桥补路，世人也有行出来的善事，可是在天上一无存留。主啊，你是公平公义的神，所以主，你是治理全地的大君王，你让我们建造教会，让我们兴旺神的国度。主，我们一定要来到可敬可畏至高者的面前，寻求天上来的智慧，寻求山上的样式。就像挪亚建造方舟的时候，他不可以乱定，他一定要照着上帝给他的长宽高，一定要照着上帝给他的属灵原则。也许一块板子有同样的尺寸，可以放在一个船的左边，或是放在一个船的右边，但是一定要放对尺寸的位置。主啊，因此主，你给我们天上来的智慧，你给我们身上的样式，你更给我们行事的法则，你更给我们时间表，让我们知道当如何行，才可以让治理全地的大君王想要治理的我们这一小块地方能够满足神的心意。主，我们谢谢你，感谢赞美你，因为我们的爱是有根有基，都建立在耶稣基督的磐石上。主，我们的信心对象就是主耶稣基督，除你以外别无拯救，天下人间没有赐下别的名我们可以靠着得救。主，我们在你面前只知道耶稣是我们唯一的答案，解决所有事情的唯一答案，所以我们不要再用自己的方法来解决问题，我们只能够宣告主，我们因为有你，所以一切问题都结束了。谢谢主，你把你的救恩给我做盾牌，你的温和使我伟大，你使我脚下的地步宽阔，我的脚未曾滑跌。主啊，你要我们提醒众百姓，让我们不失脚，不失脚，因为恩典的道路就是一步一步引领的道路。如果我们之前有一步一步引领，可是就在此时此刻我们偏行歧路，我们就会跌倒，就会失脚，所有过去在恩典中在天上所积存的基业，到时候我们一样都领不到，那么真的是很枉然，很可惜。主啊，我们谢谢你，你保守我们的脚不失脚，你保守我们不滑跌，保守我们每一个脚步都踏稳了，站在你的磐石的根基上。谢谢主耶稣，你就是基督，我们是神的儿女，你以力量束我的腰，使我能征战。我喜欢一个平静安稳的生活，我喜欢很祥和的风和日丽的日子，但是阴天会来临，风雨天会来临，四季我喜欢春天，但是冬天一定会来临，因为这是主你所设立的自然律。而在属灵的律里面，主要让我们的腰越来越因为征战而真理束腰，真理越来越明，所以主以力量束我的腰，就是以神的话语来束我的腰，使我能征战。主啊，撒旦仇敌千方百计无所不用其极，当我们越爱主，征战可能越大。主啊，当我们越多的来侍奉神，主啊，征战可能越大。主啊，当我们愿意为主摆上，而且是全然毫无保留的摆上自己的时候，那是最大征战的时刻。因为撒旦仇敌不要这些血肉之躯的主你的子民成为神你荣耀的器皿。主啊，我们谢谢你，怜悯原是向审判夸胜。主啊，审判一定会来临，
凡是不遵行神旨意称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一定都能够进天国，唯独遵行神旨意的人永远长存。所以主，你的审判一定会临到，凡称呼我主啊主啊的人，有的人飞不上去就会降下去，主啊，有的人能飞上去就能领受那荣耀的冠冕。我们没有一个人可以夸口，我们只有在主面前战战兢兢，仰望主的怜悯。耶稣基督，你是我的元帅，你是我得胜的元帅，如果你不率领我来迎战，来迎这场撒旦仇敌，主啊，千方百计无孔不入，无所不用其极，用唇枪舌剑，用他们的诡诈，用隐秘处的躲藏，用明枪易躲暗箭难防的方式，无论是明枪无论是暗箭，我们看到普天之下凡是奉你名要传福音的教会，奉你名要建造圣殿的教会，都要遇到同样的类似的征战。所以日光之下没有新鲜事，就连属灵征战也没有什么稀奇，因为撒旦仇敌他们仅此而已，他的一贯伎俩就仅此而已。所以我们不要惧怕，只知道为我们打美好胜仗的不是我们自己，我们只是愿意站在神的这边，站在神话语这边，使那些起来攻击我的撒旦魔鬼都伏在永生真神至高权柄之下。所有外邦人来轻看教会的，所有神的百姓也好，外邦人来轻看神的仆人的，这些外邦人不懂得因信而称义，不懂得敬畏神，不懂得降服神的，圣经说都要衰残，要战战兢兢地出他们的营寨，他们仰望却无人拯救，就是呼求耶和华也不应允，是因为不明白神的心意，没有站在耶稣基督的里面，没有站在主的话语的应许上。所以就算口里在说，就算有些世人说 My God， 我的神，他的神是谁？主啊，有些人在犯罪作恶，可是口里却在呼叫上帝，那叫亵渎。主啊，求主怜悯。主啊，你说这样的情况，他们依然要战战兢兢地出他们的营寨，因为接下来就是面临到勇士的审判了。但是怜悯也是向审判夸胜，我们在这里呼求怜悯，专心敬畏神，诚诚实实来朝向主，为主来建造圣殿，有形无形的为主开疆辟土，为主赢得灵魂的，当我们战战兢兢侍奉神，甘心乐意侍奉神的，必要得神的称许跟奖赏。凡是我们不遵行神的旨意，用唇枪舌剑来攻击教会跟教会仆人的，一定是战战兢兢的出他们的营寨。就算有的时候好像说 My God， 他们依然仰望无人拯救，就是呼求耶和华也不应允。这是在撒母耳记下22章，主你的话语清楚提醒我们的，耶和华是活神，愿我的磐石被人称颂，愿神那拯救我的磐石被人尊崇。我们要立在耶稣基督磐石的根基上，这位神就是那为我伸冤的神，使众民都伏在神以下，因为我们是站在神的面前，肃立在神的面前，天天在你的殿里烧香，天天在你的面前献上感恩的祭，献上赞美的祭，我们的心中单单仰望神，我们的眼目不看环境，不看这些人事物，但是我们却是知道上帝有的时候叫我们为一些人服侍的时候，不是要闭上眼睛，要张开眼睛，因为当我们张开眼睛来看着我们所服侍的对象的时候，有的时候黑暗仇敌权势会彰显一些的样子出来，所以我们要防备，不要被黑暗仇敌权势所掳掠，也不要被他所沾染，也不要被他所攻击到。所以这位神就是那为我们伸冤，使众民伏在上帝至高权柄以下，你救我脱离仇敌，把我举起高过那些起来攻击我的，你救我脱离强暴的人。所以我们弟兄姐妹之间不可以互相以强暴的言语或强暴的动作，我们一定要彼此以恩慈相待，知道全能的真神上帝是要引领我们
进入永生、永远、荣耀、无比的，让我们欢喜快乐的国度。所以我们从现在开始，天天我们的口要赞美，我们要操练我们彼此的恩慈相待，我们要放下自我的意念，甚至这世界上的很多的一些人以为的方法，或是人以为的法定，那些东西都不是上帝要我们谈论的。上帝要我们谈论的就是耶和华的律法全备，能苏醒人心，耶和华的法度确定，能使愚人有智慧。只要我们偏离了神的道、神的话，祷告不出来了，读圣经也没有亮光了，那么我们一定要赶紧在神面前战战兢兢。若是我们侍奉神没有甘心乐意了，只是在数算自己奉献多少，为主做了多少，我有多少的荣耀，如果只是这样的话，我们就是陷溺在罪恶当中，我们被过犯所胜。求主怜悯我们，耶和华神赐极大的救恩给他所立的受膏者，施慈爱给他的受膏者大卫和他的后裔，会享受神的荣美，直到永永远远。而我们人生在世的年日，如烟云消灭，我们的骨头如火把烧着，火把烧着我们一根木柴，我们真的就像这根柴，甚至人生岁月也好像从火里抽出来的一根柴。火把烧着我们，如果我们是像世人一样没两样，只是血肉之躯的话，只是一些人间的意念或凡火还人间的热心，那么火把一烧就烧灭了。但是如今你的儿女已经心眼明亮，终日我们所寻求愿主烈天而降的圣灵的火，是使你仆人跟你仆人的子孙都要永远长存，他们的后裔要坚立在耶和华的面前。主啊，你的仆人是谁呢？就是口里认耶稣为主，心里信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战战兢兢来到你面前，明白主你的审判，也愿意在你的审判台前，我们现在就预备成为预备得荣耀的器皿。所以有你的怜悯降下，我们就接收你的怜悯。怜悯原是向审判夸胜的。主啊，若是我们不懂你在怜悯我们，主啊，我们只是应着景象，你的怜悯没有出现。主啊，就算你的怜悯临到我们，我们也被我们的怒气血气阻挡，这样终有一天我们面临审判的时候没有怜悯在我们的身上。但是主，你应许我们怜悯原是向审判夸胜的。主啊，你坚定我们的脚步。主啊，但是那些没有怜悯的人，他坚强的脚步是人的脚步，坚强的口语是人的口语，必见狭窄，自己的计谋必将他绊倒。主啊，这是你在圣经中给我们的提醒。不义之人的住处总是这样，因为不认识神，也不认识神的话语，不认识神的心意，不知道神给我们的操练，所以不认识神的地步是可悲的。唯有耶和华真神是可畏的，是治理全地的大君王。主啊，我们在这里献上满心的感谢和赞美，愿主你来膏抹我们当中的每一位，膏抹我们当中的每一位。主啊，帮助我们，带领我们。主啊，让我们的祷告能够上达到神的宝座，让神你的圣灵烈天而降，让我们每一天在这里的晨祷，我们的心全然相归你，我们的心是在你的宝座前，我们的心是在你的话语中。主啊，我们的心是在仰望你的怜悯，仰望你所指示的道路。主，你帮助带领我们，怜悯我们。谢谢主，也求主继续垂听我们的祷告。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阿门，阿门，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在天上的父啊，外面真的天气寒冷，但是我们在父的家中，我们心是温暖的。父啊，儿子在这里再三的感谢你，你大人的手从来没有放开过我。在这里我也感谢你，我的好朋友昨天上庭也 pass 过去了，真的真的很感谢。每天早上
我都在心中，我都在这个祭堂，我都会慢慢的发自内心的为他祷告，真的很感谢。一吐的这个上庭的哭，他还没出去他就发短信，我知道你在上课，但是我发自内心我要告诉你，我已经 pass 过去了，真的很感谢。因为父亲你的爱让我懂得能爱身边更多的人，他虽然没有在我们教会洗礼，也没有在我们教会做礼拜，但是他上教会是我带领他上教会，真的。之前他有来过这里，因为家搬到外州去，所以不方便。真的，他停了三个月，准备上庭的事，很紧张，就是告诉我，Tina，你每天一定要帮我带祷。我说会，我做到了，感谢父亲的爱。今年我真的在年末，我真的有了很多很多的翻转，也是因为父亲的爱，让我更踏实的面对父亲。父啊，请你使用我，管教我，每天都能够成为新的器皿，使我能够开开心心的面对生活，开开心心的面对职场。不管有风有雨，但是因为父亲的家是我的避风港，是我的依靠。父啊，我把目前要做的一切工作担当忧郁挂在神的十字架上。主啊，请你开恩点亮我前面的路，让我完成我的心愿。父啊，请你也保守我们家的石威跟郭婷宜两个小孩，能够慢慢的自己来教会做礼拜，也准备有时间来洗礼。父啊，我希望他能够懂得圣经上的道理。父啊，你在圣经上教育我们的是这样，因为耶和华至高者是可畏的，他是治理全地的大君王。真的，父啊，感谢感谢你，请你也保守这个晨祷的平台的火能够更烧得更旺。很多同工真的感恩节，很多很多人能来感恩，但是是否晨祷也能够像感恩节一样的那么旺呢？父啊，请你保守，请你加添和牧师跟师母的能量，让我们这个教会发光如新。真的，别人教会能做到的，我们的活水教会我相信也一定能够做到，只是一个时间的问题。感谢父亲的爱，慈善的荣耀归主，赞美归神，是奉我主基督耶稣得胜的名求，阿们，阿们，阿们。主啊，孩子听到我们的姐妹在述说着她为她的好朋友来祷告，好朋友经历了神的恩典，也会回头来感恩，也会来谢谢她的好朋友为她的祷告。主啊，我听到这样的一个关系就是主你所喜悦的关系。主啊，你恩待我们，我们就是回头来向主发出我们的感恩，发出我们的敬畏，发出我们的愿意。主啊，我们谢谢你。主啊，让活水得胜教会所有的弟兄姐妹，不论是在远方的近方的，不论有没有来参加晨祷，不论是在参加逐日敬拜或者是其他场次聚会的，只要是跟我们生命有连结的，主啊，都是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让我们可以互道弟兄姐妹。主啊，当我们在这里付上代价，不论白天或夜晚，
我们的心没有断绝跟主之间的关系。就像主啊，你的慈爱每早晨都是新的，你的慈爱怜悯没有断绝，你让所有在为活水得胜教会侍奉守望忠心良善有见识的好管家好仆人也是一样与主同心，并没有断绝我们的祷告，没有断绝我们的祝福。主啊，我们谢谢你，我们不断的祝福，就好像一个水库不断的在祝福当中累积了足够的水量，满溢的时候，当闸门拉开的时候，主你就要让泄洪，然后就发电，就产生出上头来的能力。主，我们谢谢你，当我们不断的祷告，为那些没有在晨祷中的弟兄姐妹，好像我们每一次祷告，就在他们的杯中再挖一瓢的水，在他们的杯中，或者再注入一灌的水在他们的水库中，这样终必要看见主耶稣你自己的奇妙恩典在他们的身上彰显。而来到晨祷的弟兄姐妹是特别有福的，因为这里是圣灵的海洋，这里是圣灵在这个地方为我们所预备，我们可以悠游，可以在这里很快乐的像游泳一样的。主你圣灵就是我们的教练，你也是我们的水。主啊，主耶稣基督不断地在苏醒我们，用你的话语，用你属灵的原则在帮助我们，如何的把我们在这个悠游于圣灵的水域当中。神首先让我们要安息，要放松，主啊，要安息在主里面，你的灵，你的爱，就像我们现在这只杯子已经立刻就在一秒钟之内，其实里外都充满了水。当我们要去上班的时候，神说可以，可以把你的杯子拿起来了，一拿起来一定是满满的水，除非是我们一面拿一面把水倒出去。但是在这里所有晨祷的弟兄姐妹，我们是被主心被恩感，我们心中是带着满满的感恩，满满的祝福，我们进到我们的工作职场。主啊，我们谢谢你，主啊，听到姐妹去祝福她的朋友，我们在这里要祝福所有跟我们同心合意打那美好仗的弟兄姐妹，我们的同工同道，谢谢主，那美好的仗我们一定要去打，但是我们是朝向着黑暗仇敌权势撒旦恶魔的那些诡计来攻破，撒旦坚固营垒的一定是神的话语，不是我们的血气，所以我们一定是同心合意的把那个矛头，把那个神的利剑是对准撒旦魔鬼，而不是对准我们的同伴，更不是对准你的受膏者。主啊，我们谢谢你，若是我们当中有缺乏智慧的，当求那好赐予众人也不斥责人的神，神就将天上来的智慧苏醒我们的心，让我们回转。什么时候我们回转，什么时候神悦纳，什么时候我们彼此相爱的心以恩慈相待，神就将天上来的赐福不但赐福给我们，而且我们的子孙源源不断。主啊，我们谢谢你，你的恩典是够我们用的，所以我们在你的圣殿中，我们知道所有的一切的都算不得什么，这至战至亲的苦楚要为我们成就那极重无比永远的荣耀，我们在你的面前只有感恩，只有赞美，只有降服。主啊，帮助我们在主面前侍奉神的我们活水得胜教会的同工们，让我们开口来赞美神。我们来到你的殿中，不是心中的劳苦愁烦，心中的苦毒恼恨，我们都是闭口塞住口也塞住心，人在这里心并不在这里，人在神的面前心里还在思想罪恶苦毒，这样的人在神面前是得不着什么的。这样的人虽然上帝还没有审判我们，但是怜悯是临不到身上的。主，我们求主怜悯苏醒我们，因为我们愿我们所有的同伴跟我们的子孙都在主的里面得着丰盛的恩典，从今时到永永远远。谢谢主丰满的与我们同在，赐福给今天所有在神的面前为教会为众百姓也为自己的家庭也为自己的个人在主面前交托自己，而且仰望主的怜悯，直到永生预备得荣耀的器皿在这里，你将你的荣耀降在每个人身上，好让他们在工作职场上生活有力，行路有光，工作得到安息，让他们在神的话语中，不论是在安静神面前
打开神的话语攻读的时刻，或者是我们在行路当中，你将你的话语从我们的里面源源不断，如活水江河一样的从腹中涌出来，好让你的话语成为我们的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主耶稣，我们谢谢你，你的话语我们不但在生活中需要如此活化，但是所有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你的话语是安定在天，但是每一天新鲜的玛纳，新鲜的指引，新鲜的你要对我们的安慰，我们不可以单单以我们几十年前或几年前或昨天我们的领受，所以我们愿意在神的面前天天更新，一天新似一天，今天一定比昨天新，明天一定比今天新，后天一定比明天新。我们愿意也乐见也有信心看见，有一天当主来允许我们站在天堂门口的时候，我们是大大的被天使列队，也被主你称许又欢迎。好，你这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你在不多的事上有忠心，我要把许多事派你管理，可以进来享受你主人的快乐。主啊，现今我们在你的家中，我们要来不断的更新又更新，操练又操练，所有临到我们的，不论是好事坏事，不论是阳光普照的日子，或者是狂风大作的日子，在外在的，在有形的，在内在的，无形的，我们都相信主你与我们同在。谢谢主丰满与我们同在，悦纳垂听我们的祷告，也更新我们。若是我们的言语当中有让弟兄姐妹误解的，或者是我们祷告神我们还没有满足神心意的，求主继续的在我们当中独行其事的神帮助带领我们，因为我们不愿意偏行己路，我们不愿意得罪神，我们更不愿意白做工，更不愿意枉然徒劳的来在人生道路中空跑。所以我们愿意，我们不空跑不徒劳，我们更愿意丰丰富富进神的国，更愿意有一天主要当审判大日来临的时候，我们可以坦然无惧的来朝见神。谢谢主给我们诸般的机会，让我们一天又一天来修正自己。谢谢主给我们诸般服侍主的机会，让我们可以一天又一天的积财宝在天，也谢谢主保守我们不失脚，好让我们所有所积存的基业，有一天我们可以在背题发生的时候，不论我们从坟墓中出来，哦，提到宫中与主相遇，或者我们有可能活着背题，主啊，都是能够在神荣耀的国度里面我们预备好了。主啊，我们谢谢你，让我们所有同工弟兄姐妹成为聪明的童女，不再成为那愚昧的，那没有预备灯油的，祷告都祷告不出来的，看到神的话就厌弃，不喜欢听神的仆人讲话的就远离，这些是愚昧。主啊，我们求主怜悯，主啊，也求主怜悯，让我们周遭的同工懂得劝慰。主啊，让我们的劝慰，我们不是人身的攻击，我们乃是提醒，让祷告，因为只要我们一翻转过来，上帝一定怜悯我们，一定原谅我们，一定赦免我们，宽恕我们。那么上帝宽恕的我们就宽恕，上帝赦免的，耶稣宝血遮盖的，我们责无旁贷的，二话不说的，我们一定以上帝全心全意交付我们的爱来爱我们每一个家庭。现在我们也是爱，但是主耶稣啊，当一个癌细胞在身体里面的时候，我们爱这个人就要把癌细胞给完全切除掉。主啊，求主把我们当中有任何过犯罪恶的，会引起撒旦魔鬼那些伎俩的，主耶稣，我们在这里呼求你，2020年即将来临，在这个岁末年终的时候，我们心中的祷告首先把我们自己生命中生活中还有什么癌细胞的，主啊，我们要来到神面前求主光照。主啊，我们的教会若是还有隐藏罪恶撒旦魔鬼座位躲藏的，奉耶稣基督圣名靠主的宝血，让他一无所行，让主你的荣耀在我们当中彰显，也让我们周遭的同工都成为智慧的神的好管家，不成为撒旦魔鬼的那些帮手，让口舌成为拆毁教会的工具。谢谢主，我们相信我们在神面前向主呼求，存敬畏的心。主啊，我们没有针对任何一个个人来说话，我们是把我们自己成为神你自己的仆人使女，我们让每一个神在神面前的儿女跟工人都要成为无愧的工人。谢谢主，我们所有所做的主
你在治理，你在管理，你在带领，你在医治，你在兴起，你在重建。谢谢主，让我们成为补破口、重修路径与人居住的，让每一个侍奉你的人，纵然北风兴起，南风吹来，但吹在我们的园内，使其中的香气发出来。求圣灵的风吹起，求圣灵的光光照。谢谢主，丰满与我们同在，奉耶稣基督的圣名， Amen。 阿们。